电梯大王王有林离世，逾25亿股权由妻子继承子女自愿放弃，引关注。近日，中国电梯行业的领军人物康利电梯的创始人王有林先生不幸离世，享年62岁。这位被誉为电梯大王的企业家，其身后股权的分配尤其引人注目。康利电梯最新公告披露，王有林先生生前持有的巨额股份已由其配偶朱美娟女士全部继承，而他们的子女则声明自愿放弃了这笔遗产。根据康利电梯5月5日发布的公告，公司原控股股东、实际控制人王有林先生逝世后，其持有的约 3.59 亿股公司股份已依法定程序由其配偶朱美娟女士继承。按公告披露，前夕4月30日，康利电梯 7.22 元每股的收盘价计算，这部分继承的股权价值高达约 25.89 亿元人民币。此次股权变动完成后，朱美娟女士直接持有康利电梯总股本的 47.06%， 3.76 亿股，正式成为公司的控股股东及实际控制人。公告称，这一继承行为是合法合规的，不会对公司正常生产经营活动产生重大不利影响。子女自愿放弃继承策略性安排。最令人关注的焦点在于王有林、朱美娟夫妇的儿女的决定。据公告，目前分别担任康利电梯董事长兼总经理的朱林浩先生，以及担任副总经理的朱林义女士，均已声明自愿放弃继承父亲王有林先生持有的康利电梯股份。朱林浩出生于1992年，朱林义应为1994年左右出生。据公开信息推断，兄妹二人已经在康利电梯担任要职，朱林浩更是在2024年3月接替父亲出任董事长，显示出家族对二代接班的安排早已启动。在此背景下，他们选择放弃这笔巨额股权继承，无疑传递出某种信号。我的观点，在我看来，子女自愿放弃巨额股权继承的决定，很可能并非简单的放弃，而是家族企业在关键传承时期进行的一项经过深思熟虑的策略性安排。这笔超过25亿元的股权，如果由多名子女共同继承，可能会导致股权分散，未来在公司控制权或重要决策上 potentially 引发分歧。通过将这笔股权集中由母亲朱美娟女士一人继承，至少有以下几个可能的好处：巩固控制权，将绝大部分家族股份集中在一位核心成员手中，即朱美娟女士，能够最大程度地保证家族对公司的绝对控制力，避免股权过于分散，导致管理层权力被稀释。简化决策流程，股权集中有助于简化公司治理结构下的决策流程。由控股股东朱美娟女士在战略层面支持儿子朱林浩领导的经营团队，平稳过渡。在创始人突然离世的情况下，将股权集中由配偶继承，可以实现更快速、更平稳的过渡，给予年轻的二代管理团队强有力的后盾支持。财富规划考量，虽然公开信息未提及，但这背后也可能涉及复杂的家族财富整体规划，包括税务安排、未来可能的家族信托或其他股权激励计划等。从公开信息来看，朱美娟女士此前也曾在康利电梯体系内的关联公司担任过职务，并非完全没有企业管理经验的旁观者。子女放弃继承权，更像是为了家族企业长远发展和管理、团队的稳定而做出的牺牲或配合性安排。这体现了王有林家族在传承问题上的智慧和协同，优先考虑的是公司的稳定和持续发展，而非眼前个人财富的立即分割。创业传奇与公司现状，王有林先生的创业故事颇具传奇色彩。他从1993年起步，凭借500元的自制设备和一辆二手三轮车，怀揣着打破外资垄断、打造民族品牌的理想，一步步将康利电梯打造成中国电梯行业的佼佼者，并成功登陆 A 股市场，连续多年入选全球电梯制造商10强。他的离世无疑是中国电梯行业的损失。康利电梯在公告中也表达了对王有林先生的崇高敬意和深切缅怀，并强调公司董事会、监事会及高级管理人员将正常履职，确保公司生产经营活动保持稳定。总而言之，电梯大王
王有林的离世标志着一个时代的落幕，而其家族在处理身后事上的有序安排，尤其是子女放弃继承股权的决定，为中国民营企业的传承提供了新的观察样本，也让外界更加关注康力电梯在新的股权结构和年轻管理团队领导下的未来走向。今天这个话题我就暂时说这么多，如果您有不同的看法或者建议，记得留言告诉我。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是胖僧，谢谢大家。